你好，我是折纸王子，我们来折一款雪橇。我用的纸宽10厘米，长20厘米。首先把这个角往下折。展开。这个角往下折。展开，上下对折，把这一段分成三份儿，这样折一下，调整一下三层纸的长度，慢慢的调整，差不多之后压出折痕。翻到背面，按照折痕往里折。这一侧按照折痕往里折。展开，翻回来。外面的这一格往里折。把它分成两份儿，展开，这一侧也一样，往里折，把外面的这一格分成两份儿，展开，上下对折，展开。我们看一下第二个指数线这个交叉点，把下面的边折向这个交叉点，再把它往上折，展开，从这个指数线与第一个横线的交叉点，从这个点把这个往上折，这个线对齐，对角线这个对齐，压出折痕，展开。同样是这个线与第三个指数线与第三个横线这个交叉点，把它往里折。压出这个折痕，展开，这一侧也一样，这个指数线折痕与第一个横线的交叉点，把它往上折，压出折痕，展开，这个指数线与第三个折痕的交叉点，压出折痕，展开，然后把它收到一起，沿这两个线把它往后折，沿这两个线把它往里折，形成这样，调整一下，把这个线捏起来，这一侧也一样，沿这个斜线把它往外折，这一侧也一样，沿这个斜线往外折，梳理起来，把这个捏一下，这个线捏一下，这一侧把这个角往里折，然后再把它折下来，折下来的时候，上面这里自然的往下折，形
形成这样，稍微展开，这一侧再折一下，这一侧这个角往里折，把它折下来，两侧同时折下来，上面形成一个长方体，这个往上折，另一侧也一样，往上折。把这个角一半往上折，这个角往里折，展开，把这个角折进里面，撑开，按照折痕压进里面，这一侧也一样，这个角往里折一半，这个角往里折一半，展开，撑开，下面按照折痕压进里面，这个角折进里面，把这个纸往里折，这个角往里折，展开，撑开，按照折痕压进里面，这一侧也一样，往里折，展开，撑开，按照折痕压进里面，稍微展开，可以把这两个角往上折一下，把这个往上折，再往回折，把这两个角拉出来，把这个角拉出来，收好，两侧竖立起来，把这个往上拉一点，这个往上拉，最后下面一半往里折，我们翻到里面，下面这一半往里折，把它对折，侧面竖立起来，这一侧也一样，往里折一半，竖立起来，调整一下，这样一款雪橇就完成了。关注折纸王的雪更多，我们下期再见。